美方言必称对等，但是美国驻华记者在华记者证和居留证件有效期绝大部分是一年有效，而根据美方新规定，中国媒体驻美记者签证停留期将不超过90天，这对等吗？美方言必称新闻自由，对媒体保持透明度，为何如此惧怕中国媒体的报道？美方所谓对等，实质上是对中国媒体的偏见、歧视和排斥。美方以对等为借口，不断升级对中国媒体的政治打压，将严重干扰中方媒体在美开展正常报道活动。我们要求美方立即纠正错误，否则中方将不得不对美采取反制措施。